塔科夫终于上档了，那么今天7月就来给大家推荐一下开档前半个月比较热门、易获取且实用的瞄准镜。欢迎收看本期游戏视频《逃离塔科夫档出瞄具篇》，使用的是档出常见的武器 SKS 和 AK 以及 VPU 215鸟狙 PSOE 四倍光学瞄准镜，可调节瞄具亮光。它还有两个同类型但不同准星的兄弟。PSOEM2 四倍光学瞄准镜，这个准星好像和第一个是一样的。PSOEM2E 四倍光学瞄准镜。PILAD 四倍光学瞄准镜，打鸟狙最实惠的四倍镜，1.5万就能买到。EKP802 准直式反射瞄具，拥有四种可调节准星。OKP7DT 准直式反射式瞄准镜。EKP818 准直式反射式瞄具也是拥有四种可调节准星。OKP-7 准直式反射瞄具。EPX42 准直式反射式瞄具拥有三种可调节准星。MRS 准直式反射瞄具拥有四种可调节准星，类似绝地求生经典红点瞄具。EP87 准直式全息瞄具。 PK06 紧凑型准直式反射瞄具，几个档前的神，准直式瞄具界的扛把子，人人都用 PK-06， 结果官方的一次削弱直接把它削到谷底，基本没人使用，除非是档前期或者破产了。然后就是我们的老朋友第二一至四倍瞄具和他的兄弟 DRFDE 版本。最后一个也是我们的老朋友 PS320 1-6倍瞄具，嘎嘎权威，嘎嘎好用。那么以上就是本期视频的全部内容，感谢你的观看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不妨点赞投币支持七月，我们下期视频见，拜拜。